排车轮压过的人行道，驻留在别离店的街角，黑板上浪费愤怒的脾气，炽烈般的微笑，阳光下操场上你在奔跑，冰淇淋糖葫芦甜的味道，海浪里的喧嚣誓言，若不及那一个拥抱，白洛伊是个有妈生没妈养的杂种。老板，拿5瓶啤酒，20个肉串，5个板筋，3个烤鱼。好嘞。一个人点那么多，吃得了吗？老板，再加一副碗筷。好嘞。我这奴家今天也算翻身了，你要暂停就换个地儿吃去。哎，别这么喝酒伤胃。给我。这么多吃的你抢我的干嘛？我乐意。来，陪你喝点。其实我妈呀，她不是那样的人。我从小到大他都没管过我，但是他从没干过那档子事儿。他就是看不起我爸，他就是活的现实，贪图享受。你呀，好在还能看见你妈。我妈都没了，我知道你怎么想。除了你，你见我逗过别人吗？你很早就知道我的家世，知道一点。所以你就一直找我的茬儿，把我惹着急了，然后好从我这儿得到心理安慰，是吧？这不叫找茬，这叫关爱。我呀，是在用一种特殊的方式爱你。你别把我的忍让当成你不要脸的资本。
其实我以前有个女朋友，她特漂亮，家里啊也特有钱，但是我们分手了。我这阵子没睡好呀，就被这事闹腾着。我跟你说啊，其实我真特烦。别烦，分手了好啊。再闹，我把你扔沟里去，行不行？妈，哎呀，是吧？可算是回来了。哎呀，我都没敢跟他奶奶说这事儿。来来，进屋坐会儿。哎，我就不进去了啊。这个是他的校服。哎呀，这么冷的天，你穿回去吧。没事，天冷了，给他多加点衣服吧。哎呦，哎，行。哎呀，好，谢谢你啊。没事，他呀，今天心情不好，喝了点酒，明天早上起来就好了。您呢？嗯，好，我先回去了啊，叔。啊，行，那你慢走啊。哎呦，这得是什么样的家长？才能培育出这么好的孩子。哎，英子，哎，来来来，爸陪你进去。哎，小心。哎，走着。爸，回来了。东西给你收拾好了，今天就跟我回去。你打架的事我也不追究了。哦，对了，明天我派人去你学校把转校的手续办好。你还回原来的学校读书，将儿的孩子也接过来，你们俩读同一所学校。要好好相处，你也要接受这个兄弟。您甭指望我回去了，没戏。你以为我跟你商量呢？今天回去也得回去，不回去也得回去，这是命令。您不是我首长，命令不到我。你今天就算弄死我，我也不跟你回去。还能兄弟？什么他妈的兄弟啊！我今天话撂这儿，只有他们家人在的地方。甭指望回去！你他妈说什么？说什么？再说一遍！首长，说什么？首长，少爷就是这脾气，你打死他也不管用啊！行了，您气也消了，请早点回吧。我要洗脸睡觉了，明天上学。我他妈欠你的是吧？啊！个臭小子，要不是没有我啊，你能住这么大房子？我把话都给你撂着。我就断了你的生活费，不出一个月你就得回家找我。既然这样，你今天这事有什么意思呢？您现在就断了吧，看看我一个月之内会不会回去找你们。你还真以为我不敢呢？您敢？我从来没认为你有什么不敢。我这个臭小子，首长，首长，没你这个儿子。
走啊。哦，行啊，哥。哎，上学去啊。哎，我走了啊。嗯，今天怎么这么早？先走啊。来，您呢？吃吧。谢谢。嗯。婶儿。啊。您知道衣服上沾上血怎么才能洗掉吗？衣服上沾血好洗啊，你把那衣服放到冷水里放个，再用硫磺皂一搓就掉了。你的衣服啊，你洗不好拿来我给你洗吧。啊，不用了，我自己能洗。真能洗啊？能洗。上来，哥带你去学校。就你这破车，我上来就得散架。嘿，你丫一走路来，瞧不起骑车的？你骑车还能看旁边呀？前面不是没旁边好看吗？哎，你家是住在这一片的啊？一直住这一片。那我怎么没见过你啊？我今儿第一次迟到，平时我走这时候还没起来呢。啊，这一片四方皆灵，我都认识。你爸叫什么名字？哎，你怎么不问问我今儿为什么迟到啊？我不知道。昨晚你喝多了，我把你背回来的，都送到家门口了，你丫死死抱着我，就是不撒手，死活不回家。你脸皮能再厚点吗？我抱谁也不会抱你啊！我哎，那可说不准啊。昨天我在那吃肉串，吃好好的，你丫扑过来把我抱住了。会儿，哟，叫得我一身鸡皮疙瘩，还要扒我裤子，非要给我比比大小。你说你这人是不是没羞没臊的？哎，我刚才叫你上来你不上，非得损你丫几句才上是吧？你还偷袭我！哎，你干嘛朝后坐着？懒得瞅你。哎，昨天是你背我回来的，想起来了，猜的。我都背你两次了，什么时候你也揍揍我啊？你不长腿了吗？你别长腿了吗？我怎么背你两次呢？说谁呢？嘿，哎，会不会骑车啊？我在前面锻炼，你在后边按摩，多天然的养生方式。吃啊，来两份豆腐脑，五个夹层的烧饼，再来两个糖油饼。好，婶儿，给我也来一份跟他一样的。啊，我点的那一份就包含你的。怎么了？没怎么。好久没吃到这么正宗的油条了。那你平时在哪儿吃啊？平时啊，停哪儿算哪儿，随便吃点。来，来，说我能吃饱啊？哎，咋了？话说你这几天怎么没和白洛因一起走？啊，我这几天上下学都没瞅见他，也不知道让谁给拐走了。
哎，印子，你不是跟杨猛住的挺近吗？怎么和他一块来的呀？恰好碰上。不是那个，谁的校服？你说谁的校服？难道还是我的？我的校服？就是你和五房打架那天穿的。 这衣服，你给我洗的？不是，别扯了，你还敢让你家人看到这衣服？知道还不？喂。 哥几个联系啊？没忙什么，就是上上课，睡觉，挺闲的。这周六出来会会啊？哎，对，叫上虎子，那小子买辆新车，想和你飙飙呢。是你来找我们，还是我们去接你？啊，我去找你们吧。啊，你们啊，以后啊，没什么事别来找我。要真有急事啊，先打电话，我特批冷门再来。 你这破手自行车那玩意漂移呢？你怎么知道我这二手的？这一片啊，天天丢车。你这是要是新的，早就丢了。你怎么不早说呀？我要是这片有车能偷，我何必花这冤枉钱呢？你不住这一片的吗？你怎么会不知道？哎，走，哥。 哎，明天周六一块去玩吗？什么？明天周六一块去钓鱼吗？不行，我有事儿，去不了。那算了，成，周六去找你。你不说你不去吗？刚才风大，你听错了。去。我靠，你干嘛呢？钓鱼呢？ 鱼都跑了，哎，你说我们这边钓完鱼还用按揭交钱吗？你有这垂钓人呀？三里之内都没人，你给谁交钱去？还交钱呢？你跟我说话态度那么好一点，每次嘴还没张开，脸就打起来了。我告诉你，我最讨厌别人拧我脸了。你还变态啊？我像变态吗？ 就和你拧脸，喂，李顺，啊，我忘给你打电话了，露露病了，我去看他去了，啊，跟你在一起呢，不，怎么样，有鱼吗？喂。 虎子，哎呦，我有事儿呢，我钓鱼呢，我去不了啊。你根本跟李叔在一起，你要在一起打什么电话啊？闹我是吧？我真有事儿，我不去，我去不了了。哎呀，不说不说了啊，挂了，拜拜。哎，你跑那儿去干什么？哎，你别走啊，我都关机了。英子，英子，我手机都关机了。 不是你一个人钓鱼有意思吗？你能不能别评了？哎，好。哎，这么大条鱼！
掉了。怎么了？没劲，不想掉了。不是，别介。哎，你快上来呀，别放着了，水凉着呢。哎，是不是这条？是这条。你背着我说起从前，一个人拖延着时间，我笑着听着你诉说，眼前却模糊了一片。你拉起我曾犹豫不决的手，向前慢慢走，一起慢慢走。别总说我不懂，别总说我不痛，风也吹过我嘴角，残留下温柔。别说你会继续陪我，我不说是我太过沉默，你握紧双手，听不见我说。别总说我不懂，别总说我不痛，风也吹过我嘴角，残留下温柔。别说你会继续陪我，我不说是我太过沉默，你握紧双手，听不见我说。